预计有可能会在今天的深夜到明天清晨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同时，我们也不排除在明天下午到明天的入夜之间，也有可能对部分的县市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台米不断长胖，海温让它结构更扎实，暴风圈也扩大。目前还距离鹅銮鼻东南方730公里，以每小时7公里向北西移动。气级风暴风半径120公里，预计周一晚上会增强为中台，周三、周四最靠近台湾，未来可能增强到中台上线，甚至强台，路径往西修正，更靠近台湾。24号深夜到25号上半天这一段时间，中心会相当接近台湾北部的海岸线，那不排除当中可能有登陆的机会。从各国路径预估，台湾和美居东倾向在周三加速后往西偏折，很贴近台湾陆地，从北部海面通过。但日本和大陆预估，凯米的台风中心很大几率会登陆。无论是台风是离台湾北部海面通过，或者是从宜兰这边，或者是从东北角附近陆地上面登陆的话，通常都还是会非常明显，大雨豪雨。单从日本气象厅预估，最靠近台湾时间也在周三早上9点一直到周四，会从宜兰登陆通过台湾，路径从基隆澎嘉屿通过的西北台非常接近，也能算广义西北台。因为没有山脉缓冲、外无环流的西北风，不止雨大，风也会很强劲。路径上来看，已经相当接近西北台，台湾的影响都是差不多的，就是以西半部跟东北部。因为都是属于迎风面，台风直接影响，所以风雨都还是相当大。上个正统的西北台是2004年艾利台风，北部山区雨量大，石门水库远水浊度太高，北桃停水很久。气象专家吴胜宇也认为，7级暴风圈半径将涵盖嘉义、台东以北，10级暴风圈半径有大台北、桃园、宜兰，影响范围大，而且周三前都在年度大潮期间，提醒北部、西半部低洼地区要严防淹水。TVB 新闻新闻小人台北采访报道。请你帮帮我。好啊，没问题。有看到了哈。在地居民一见到市长，立刻上前拜托帮帮忙。到底什么时候可以完工？我会先确定8月底我们会把工程完成。那在这之前，先用台风法先对告。好，那住户也想要知道当天淹水。里长当面和市长表达居民心愿，就是因为凯米台风逼近台湾，就怕淹水情形再重演。趁台风来之前，蒋万前一天紧急更改行程，到信义区视察东大排，包含吴兴街沟渠清理，都是视察重点。因为这个月10号，台北午后下起豪大雨，酿成63处积淹水状况，尤其信义和大安施雨量破100毫米，吴兴街松仁路一度淹水，就被议员直指信义南港区都没被列入明年的治水计划。上一次也是这边受灾比较严重的里纳入到自主防灾社区，公共建物的防洪基准线，我们特别基地地面的高度，我们至少加高30公分的数10亿，我们希望让全市降雨的容受力从现在的78.8毫米提升到88.8毫米。上次豪雨袭击，垃圾淤泥全都瞬间冲进东大排里。这回除了清淤，市府已经备妥大约60个太空包来导流。不过凯米台风路径再往西修，看看气象署公布各县市120小时台风暴风侵袭几率，一共有8个县市超过90%，北市更来到97%。周三、周四最靠近，是否有望放台风假？今天下午会进入到 EOC 由我亲自主持的防台准备会议，届时我们会听取最新的讯息以及台风的路径，那届时我们会才有更精确的讯息来做一个判断。也许这回蒋万目标不再最帅市长，面对今年首个台风，要先严防再淹水。TVB 新闻让佩台场报道。艳阳高高挂起，波面看似风平浪静，但台风越来越靠近台湾，船艇停靠在岸边，人员忙进忙出，拉紧绳索固定，避免船只碰撞损坏。所以船啊，这要特别小心，是无？对，会靠着钢壁，因为这风台来拢有漏出，爱说白钢壁对着大楼，这船安怎较细致？但壁面只用壁面。凯米台风来袭，强度甚至逐渐增强，加上20号到24号刚好遇到天文大潮，全台不敢大意。宜兰针对沿海水门海堤抽水站检查，密集注意河口潮位，留意是否有海水倒灌情形。除了港口严加戒备，民众也担心菜价是否跟着上涨。会预期会涨价吗？应该会啦，因为每次台风来之前都会涨。
其实夏天太热，菜本来就不好种，原本菜价就会比较贵，就怕也受到台风影响，菜价又往上涨。另外，想到外岛旅游的民众也得留意，会担心困在上面吗？就反正暑假了，已经做好心理准备，已经买好泡面。有北部游客准备到绿岛游玩，知道台风靠近，但还是没有改变计划，说已经做好准备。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22号下午3点半之后，以及23号、24号台东往返绿岛的船班全天取消。花莲部分市长也亲自视察南滨抽水站。凯米台风来势汹汹，各县市做好防台准备，盼别造成灾情影响生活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凯米台风目前距离台湾大概还有600多公里，所以今天呢，因为还很远，所以天气形态还是典型的夏季天气，所以就是北部高温，南部雷雨。但是要注意的是，现在各个国家的气象单位呢，它的路径都有持续往西修的方向，甚至不排除里头当然还包含了台湾的气象署，也有可能除了是典型的西北台之外，不排除陆地上的接触也有可能会碰到。而在目前西北台过去一个典型的例子，就是2004年的艾丽台风，当时因为它的风向呢是跟淡水河呈现了一个平行，所以在大台北地区，像是在三重就有大淹水。要避免这样子的状况呢，最好及早的做好防台准备。我们再来看的是这个冷气。这个台风在过来之前呢，其实台湾整个状况就很像一个冷气的室外机一样，温度非常非常的高。像是今天新北市的三峡都还出现了38.2度的高温，另外在台东呢，同样也有37度。这是因为台湾属于一个下风的沉降区，所以温度都很高。另外像是在大台北的盆地啊，以及近山区，还有在河谷地形呢，都容易会出现37度以上的高温。而这样子的高温要什么样才可以缓解呢？可能真的要等到台风来的时候，预计可能会降个4到5度之多。我们再来关心台风的路径图，预计它在礼拜1的时候呢，就有可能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，有可能会达到海上台风警报的发布时间。而到了礼拜2的下半天，也要注意它有可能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而在礼拜3、礼拜4是它最靠近台湾的时间点，甚至不排除在来到台湾的海域的时候呢，有机会会来到中台，逼近于强台的等级。而到了礼拜5的时候，台风虽然逐渐的远离，但是持续的有一些旺盛的西南风，会为南部地区带来持续性的强风豪雨。我们这一类大家来看的是这几天的天气变化会怎么走。在今天晚上呢，吹的都还是一个东风，典型的夏季天气。南部地区要注意午后雷雨，以及在西半部的山区。而到了今天晚上的时候，其实在沿海地区的风浪就会逐渐的增多。但是到礼拜2的晚上，首当其冲，第一个需要注意的是在宜兰地区感受是最明显的。其次呢，到了礼拜3、礼拜4的时候，北部地区以及西半部地区的山区也要注意风雨会逐渐的增大。预计礼拜3、礼拜4是这一波台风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间点。而一直到了礼拜5、礼拜6的时候呢，因为旺盛的西南风带进来，所以在南部地区，尤其像是在近山区、山区的位置，都有可能会出现局部地区的豪雨，甚至豪雨以上的降雨，代表累积雨量可能会突破200毫米。所以我们要最后提醒大家的是，这个台风呢，真的是不容小觑。尤其当这个台风在靠近的过程当中呢，可能我们一开始会先被误导，认为这天气非常非常的好，这是暴风雨前的宁静。在礼拜3、礼拜4近距离靠近台湾的时候，风雨就会逐渐的增多。尤其要特别提醒的是，沿海地区的观众朋友，如果要去到海外来做这个工作的话，其实都要注意这风浪会逐渐的增大。而在礼拜3、礼拜4，这风雨会变得更加的强。在这之前呢，还是要注意，还是要提醒，就是南部地区今天还是有可能会出现午后雷阵雨的状况，而北部地区高温。但是到礼拜2之前，就要及早的做好防台的准备。以上这一节的气象说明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